量一下，然后到时候找一个玻璃店。 你就住的医院，天天都住，大发烧了，不能回家。
38度。等于是不是你不想上学？不想上学，住在医院打针，行不行？我把书都给你拿过来，你都在给我看书。我说回去还要检查的，不回来我跟你说，是要有惩罚的。副主席看了没有？你在医院还要看书。等一会儿我就给你拿过来。飞姐，你喝不喝水？我不喝，我要大一点。我不喝水，我要去买东西就走了。那你慢点啊。嗯，好，拜拜。拜拜，接着走。不是一乘七十六。好嘞。拿什么？七十六个差一。我弄好了，一会儿你给他打好了，我给你休息你。舅舅，外婆写的好不好？还可以，还可以，写的好。还有这一个，这个。拿去给你妈妈看。不是，你还好听妈妈给你求了个啊。
每次吃饭的时候你睡觉了，我打呼噜。